它这里的前面的刀片它有所改变，比第一代，它原先是这一边到这里，它现在改为只有这里了，原先这一条到这里的，然后其他地方没有改变，这都是一体钛合金的手柄，看一下，没有 tab， 摸起来非常的顺滑，看，也没有 play， 声音测试。